听令，全军杀入谷中，夺取蜀军粮食，焚毁蜀军营寨，随我冲！魏军进谷了，司马懿上钩了。司马懿聪明一世，却还是走进了诸葛亮为他量身定制的坟墓。可直到此刻，司马懿还毫无察觉，以为自己成功截获了诸葛亮的军粮，正准备拉回去庆功，却突然闻到一股奇怪的味道。不好，粮中全是火油！大都督，粮仓底下埋的全是焦炭！不好，快撤！话音刚落，燃烧弹就已经从天而降，四周遍布的茅草混着大量火油和燃料，很快就将上方谷烧成一片火海，就连司马懿本人也险些被乱箭扎成刺。父亲，快起来！父亲，保护大都督！快！司马昭拼了老命才把父亲护送到相对安全的地带，好不容易在混乱中组织起一次突围，却又被寨前燃起的火墙烧了个猝不及防。好火，比夷陵之火还好啊！丞相，你快看，司马懿正在火海中奔逃呢！王平封住了谷口，司马懿只能葬身火海，天也救不了他。主公，雍凉可以平定了，中原可以平定了，大汉可以中兴了！司马懿也深知诸葛亮精通运算，燃料的位置和数量都是提前安排好的，绝不会给他留下一丝逃生的机会。司马懿自知无力回天，于是便下令不再突围。本都知道你们都尽了力了，今日落到这步田地，都是本都的过错。本都允许你们放下兵器，走出谷口，向蜀军投降。大都督，那你呢？我是大都督，我必须殉职。司马懿把宝剑往脖子上一横，就准备去见曹操。没想到就在这时，几个雨点从天而降，彻底扭转了这盘即将收官的棋局。父亲，下雨了！弟兄们，下雨了！一场倾盆大雨浇灭了上方谷的烈火，也浇灭了诸葛亮最后的希望。他怎么也没想到，当年赤壁那一阵东风，竟要用今天这场大雨来偿还。弟